动漫杂谈画师推荐。今天要跟各位介绍的是推特画师 MOCHA708。他在个人页面中的自我介绍中，对自己有一个明确的定位，背景插画师。不管是写实系还是幻想系，他都十分擅长，既能把生活中司空见惯的景象画得美不胜收，也能将梦幻般的绝美意境通过色彩和光影展现出来。Mocha 曾经参与过游戏 Dreamin' T 和 Relive 的背景绘制，在爱好者们心目中，人物画得好的画师千千万，而背景画得好的却是百里挑一。现在的网络插画师也有不少人不太重视背景，有的甚至只画简单的背景或者干脆不画。原因有两点，一方面是绘制背景的确费时费力，与 Mocha 一样以绘制背景而出名的 Banishment 曾经解答过这个问题。背景线条和光影简单的插画需要5小时左右完成，而需要精细打磨线条推敲光影的风景图则需要50小时左右。当然绘画速度也因人而异，不过添加背景的工作量必然会拖慢更新的速度。多数网络插画师为了保持更新率与人气，也不会刻意对背景做更进一步的钻研。另一方面，如果背景过于花俏，很可能会盖过角色，影响作品的整体效果。所以有些基本功非常强的画师，即使擅长画背景也多少会克制，不会在光影与写实上花费太多精力，而是将背景作为点缀以凸显人物的美感。例如喜欢抽象和夸张的背景，甚至直接让人物把背景吸收以展示其魅力的海岛千本。有些插画师的背景就像是照相馆里的人造背景板一样，不论好看与否，都与人物存在明显的割裂感。Mocha 的创作往往是从整体上开始构图的，角色和背景有机结合，人物不会让背景黯然失色，背景也不会喧宾夺主。